便履公主殿下所言。好，传令，沉水市墨。今日已到沉水西漠的第5日，还是胜负未分。连吉，你这法子可有胜算？黑天君放心，早在来大明之前，我们便已做过沉水试验。我们的四合墨，就算放在水中15日再拿出来，也一样完好如初。原来如此。可若是李家的6合墨，也能撑到15日，又当如何？这一点，属下也早有对策。沉水第10日，奉墨。你走得我心直慌啊！启禀公主，两家的墨品还是高低未分。公主殿下，沉水试墨之法，李墨乃是源头，我等只是晚辈后生。今日李家未赢，便已经是输了。依我看，不必再比下去了。任吉这话说的好无道理啊！当年李家先祖所制之墨，可是沉水整整1年，也纤毫未损。如今不过区10日，就要定下胜负，未免太过于儿戏了吧？依我看，若是你们这么想要天下第一墨的名号，不如直接回家打块牌匾挂上不就行了？何必在此浪费彼此时间呢？您说是不是？你，连吉。公主殿下，我等来到贵国，是为了交流墨道。若是这沉水试墨一直胜负不分，难道我们就这么一直无休无止地耗下去吗？那依你的意思呢？再比5日，若5日后依然比不出胜负，那便算我黑天家赢了，如何？李长史，你可敢应？李真，莫要输了我们徽墨的气势。启禀公主，真娘
感应。好， 6合墨、4合墨高低未分，5日后评选。真娘，今天是我李家的决战之日，全家陪你一起去。姑姑，天心陪你一起去。好，天心也陪姑姑一起，好不好？好。真娘，你爹还有你爷爷都在天上看着你，再不怕，我们一起去。我们一家子一起去。文谦随各位一同前往。沉水15日，宋墨。请诸位评审官上前验墨。请严大人、何大人上前验墨。这次如何？还是照旧。公主殿下，您可是答应的，沉水石墨若是15日依旧不分胜负，那就算我黑田家族赢了。启禀公主殿下，4合墨有异样。快去看看，快去看看。启禀公主殿下，那块4合墨的确有异样。不可能！我们的4合墨早已做过试验，沉水15日绝不可能损坏。是你们做了手脚！大胆！敢质疑我们大明公主的公正性？你当这是哪里？这是徽州墨业的文会，上有神明，下有大明侍卫和你们黑田家族一起看护，谁能动手脚？谁敢动手脚？那我们在东营沉水试墨，墨并无损坏，这又如何解释？敢问二位客人，既然你们做过试验，这4合墨沉水不坏，那请问是否依照古法将这墨沉入水塘之中？
是又如何？启禀公主，真娘知道为何这四合墨会有损坏了。你们这墨沉的是水塘之中，水塘水深且广，水冷而无温变，自是可以保墨15日完好无损。可今次我们沉水石墨用的是缸，这缸水浅且窄，加之连天带夜暴露在外，徽州属山地，白天暴晒，则缸内水热；晚上寒冷，则缸内水冷。你们的墨在这一冷一热反复交替，自是会慢慢生变。不公平，不公平！你熟悉徽州气候，算定了这里的冷热变化，我不服！冷热之变只在于其外，真正让墨损坏的，实则还是墨的自身。你们这四合墨用的是千年老松所烧之烟料，自然是非凡，即便在徽州也是难以寻到。可物极必反，这松烟越老，越是难跟胶相融合，加之墨沉在水中，冷热变化，墨中的胶与烟自然会慢慢分离。可我们李墨的六合墨，用的是寻常松所烧之烟料，又经六合其胶，烟胶早已彻底相融，不惧冷热。即便是放在水中1个月，甚至2个月，也一样纤毫无损。你们仗着自己做过此试验，便提出以此法来试墨，又步步为营，引我们上钩，可最终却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今日一试，我大明徽墨与东瀛墨，孰高孰低，孰优孰劣，我想不言自明。元吉，够了，什么也别说了。启禀公主殿下，沉水细墨，我黑天家认输。大明徽墨确系名不虚传，我等愿赌服输。黑天家出逃之法，不利，便将呈送大明。沉水试墨15日，胜负已分。这天下第一墨，我大明李家6合墨，当之无愧。恭喜圣上，恭喜公主，圣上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公主千岁千岁千岁！李家6合墨胜出，御赐天下第一墨。黄金易得，李墨难求。圣上御赐李墨天下第一墨名号，黄金易得，李墨难求。圣上御赐李墨天下第一墨名号，黄金易得，李墨难求。圣上御赐李墨天下第一墨名号。此次李墨赢得了天下第一墨的美名，现将圣上亲赐的天下第一墨的牌匾正式授予李墨。李墨，多谢圣上。恭喜李墨！
真长是，多谢。此次贡墨竞选，你居功至伟，为我们徽州墨业增光添彩。这块匾，由你代表李家收下。真娘，快上去接呀！各位叔伯前辈们，此次六合墨能成，绝非是我们李墨一家之功，而是整个徽州墨业同仁齐心戮力的结果。这六合墨中，有我们李家的四合墨，骆家的横墨法，陈家的胶法，潘家的墨方，西家的石臼石杵，更有黄掌柜和胡会长珍贵的药材。这每一道工序都凝聚了我们众人的心血，而我爷爷最终以写合墨，合的也不仅仅只是一块墨而已，而是徽墨一心，墨魂永继。为此，这天下第一墨的牌匾不应当进李家，而应该永远地挂在文汇，让徽州墨业同仁共享这一份荣光。真娘，这匾来之不易，李墨当真不受吗？胡会长，这是我们李氏上下共同商议后的结果，并非一时冲动之举。除此以外，我们李家已将这六合墨做了分割，分别赠与徽墨各家，寓意我们徽墨同出一脉，同成一方水土。我想，这也是我爷爷冥冥之中最想要看到的结果。真娘，你的心胸和用意，我们都感受到了。今日徽州墨业成李墨之情，必当如你所愿，继续发展壮大。只是你，还有你们李家，辛苦了这一遭，却什么都没留下，这未免遗憾呀。是啊。诸位前辈们，若说遗憾，真娘确实有一事相求。真娘想把当年我爷爷丁齿明氏留下的那颗牙带走。如今爷爷已经殉道，坚守了自己的墨道。他当年发过的誓，流过的血，都已经成了如烟往事。而这颗牙，也当同他一同而去，不该再停留在此处了。真娘想让爷爷完完整整的归家，还望诸位叔伯们能够成全。真娘，你的一番孝心，我们怎能不成全？你说的对，让八爷完完整整的归家。
至末之道，艰难险阻，你可吃得了这苦？真娘愿意吃苦。李氏至末后人李金水，受李氏真娘委托，受其至末之道。望祖师爷有其学墨意图，一路昌顺，不负初心。于他人，至末的第一步或许是少言，而于你，就得从搓灯草开始。至末这一路艰难险阻，本就是人磨墨，墨磨人。爷爷要传你的是墨道。墨道。风清气正是李家的道，生死与共是骆文松的道。爷爷是真心希望，将来你能悟出自己的道。白玉光是骆家的墨，世子墨呢是陈家的墨。哦，那李家的墨叫什么？绛云山墨。爷爷，等我长大了，我也要做自己的墨。那让爷爷好好的想一想。一抹微风为我添妆，一抹微影引我心上，一抹微声与我荣光，一抹为我痴狂纵我心光。爷爷，搓好了。出其不意，重来。爷爷，搓好了。不够紧实，一扯就散，重来。就重。
啊，本官来敬杯酒吧。这杯酒啊，我要敬李家啊！若不是李家此次赢得了竞选，本官怎能如此体面的从朝堂退隐呢？啊，先干为敬啊！多谢严大人，多谢。严大人，哎，你这写的不对啊，不是李家，是亲家。哎，何大人点拨的是，其实我早就有打算，待共选过后，我便登门提亲，把正身和香兰的好日子早日定下来。好，我等着你。好嘞，好，那我得沾沾喜气。哎，诸位一同干一杯。哎呦，来，行，来，哎，说到这喜事啊，甄姑娘也早该到了婚配的年纪。从前是忙于治墨，无暇顾及这些。现如今，甄姑娘也算是功成名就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，是应该好好想想这些事情了。对了，我在南京有个弟子，祖上也是官家出身，和甄姑娘才貌相当，堪称良配呀。哎，先知喜，你意下如何呀？这是刚炖好的老鸭汤，各位尝尝。尝一尝，都尝一尝啊！齐大人啊，你好不厚道啊！哎，这甄姑娘若要嫁到了南京，这岂不是我们徽州的一大损失啊？啊！要不带我去城巡抚，请圣上赐婚，将甄姑娘许配给我们徽州官宦人家的子弟，身上还能不许？你呀，就死了这条心吧。何大人，这你也跟我抢？来，喝酒。文谦，受于将军的嘱托，恭喜李家，更要感谢李家。多谢于将军。吃菜啊！咱吃菜。哎呀，恭喜啊！烛火微微晃，独雁悲欢。提笔字字满，经络这都是最简单的魔方，好变得很。这方有梅花桂花入墨，定手墨中君子，蟾宫折桂寓意的陈家世子墨。你都不知道他长得有多可爱，我在那个时候就已经把他当成我的朋友了。你若是不嫌弃，就跟我回李墨吧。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少不了你一口饭，一间屋。明明这段时间一无所有，可是却感觉什么都不缺，很安心。在我的心里，你真的很重要。我不想再跟你走散了。论文前我告诉你，
我认定的人，就算天塌下来，我也不会退缩。明日不管判决如何，我会同你一起面对。孟文倩。希望再多的含义无憾已过往。就此灭国。保重。师娘，你怎么来了？宴会上，大家都在为你谈婚论嫁，但我不想让你嫁给任何人。我不想再和你错过了，我们错过的太多了。那年我被流放，我便以为从此你我山海永隔。可后来我回来发现，山再高也可攀，而海再广也可渡。真娘，从今往后，我想为你翻越山海，我也想为你细数尘埃。这3年来，我为了我娘，为了我爷爷，为了景东叔，不敢想你，我也不能想你。我一直想让自己彻底的忘了你，可我却发现，我从未有过一刻真正的忘记过你。这些年，我一直认为是我们李家人迈不过那道坎儿，可到头来我发现，一直陷在里面出不来的，就只有我一个人。从今往后，你不会再是一个人。你现在不能接受没关系，我可以等你。1年、3年、5年、10年，我都可以等下去。若我说，我想让你陪我一辈子呢？我会的，我会的，我会陪你一辈子。文倩，下个月翠俏姐姐的生辰到了，我想送她这一套鸡金彩墨，你觉得如何？甚好，尤其这天青色，像大海，阿姐定然会喜欢。你这画了半天画什么呢？我是想啊，做一块双鸳鸯墨，这样再用这块墨来写我们的会书。你把这给我，我来给你改良改良。来来来，来，你看看，
你看啊，给他画在这儿。果然，甄长师，肖大哥来了。吉祥，快进。少爷，少爷，听说您在这儿。肖大哥，甄姑娘，小子，来也不给我写封信。少爷，怎么了？明广沿海起了叛乱，情势严峻。于将军想请您即刻同我回营，相助平乱。就送到这儿了。早日凯旋。等我。姑姑之前怎么教你的？看啊，这个灯草要先扭一下，是不是？然后给它转转转，来，按着这儿往下转。对，哎呀，我们小天仙真聪明啊！真娘，李默墨法编撰传世，惠泽后人，咱们李默好风骨。好，你们要好好的背墨书、抄墨经。平时玩的时候都那么大精神，一到读书时候就犯瞌睡。每一块墨都来之不易，一定要珍惜，知道吗？知道。
成